还没到公司就累了，刚坐上地铁就累了，离公司还远呢，已经不行了，屁股很沉，需要坐下呢，其他人都一样，都在抢着坐，眼睛睁不开了，整个人昏沉着，怎么回事？这一天才刚开始呢。车厢满满的，每个人都低着头，划着手机呢，也许是在娱乐，但都面无表情呢。原来都这样，不是我的错。终于快到站了，哎呀，终于快到了，好累哦，好累哦，需要咖啡醒醒神呢。每天只能靠这个，从没想过，为什么是啊？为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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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究竟到底是为什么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这一天天的，不该多想呢，想多了，错的就是我。